鹿菇仔糜哦，吼，对山顶流落来迄鹿菇仔糜，流落来到山骹的时，上少吼，伫公路乡因兜厝内底吼，上少吼拢抑过30公分，上少30公分的土沙，吼，入去伫因兜。啊，介悬的吼是偌济呢？介悬的只有100安尼，吼啊，毋是讲水哦，是讲鹿菇仔糜流伫因兜哦，哦，所以抑个几百公分的，几公尺就对啦吼。啊，咱做务遮个，咱伫西部这个所在吼，咱算过得足平安、足福气。上帝互咱遐尼济稳定甲疼痛的时阵，咱的确伫主的面前感谢主的稳定甲疼痛。有个人吼，就趁今仔日吼9月28啦吼，9月28吼教师节吼，啊所以啊，因就伫今仔日的时吼，就按着公务乡去服侍吼，咱也是感谢主吼，有即款安尼疼惜乡里吼，疼惜厝边的精神吼，所以恁为着遮个，咱伫主的面前感谢。咱特别也爱着为着咱家己来感谢，上帝尊留咱的活命。为着要互咱会通伫地面上分享伊的疼甲关怀，所有的礼拜，拢是一项来敬拜上帝、来见证上帝的疼痛。上帝尊留咱的活命，就是要通过咱来见证上帝的疼。所以咱来到伫上帝的殿中来敬拜上帝。上面，咱的确也着会记得，怎样用咱的生命来疼惜厝边、照顾邻里，互咱的活命，互人看到咱的时阵，真正是会当对着咱的心肠去经验到上帝。所以，咱着为遮伫主的面前来感谢，感谢上帝对着咱的疼痛，感谢上帝尊留咱的活命，感谢上帝，互咱用活命来见证伊的疼痛。这也是咱活伫地面上上介重要的一个目标、目的，也是上帝创造咱的意义。也咱继续为着光复乡的救灾行动，有真侪兄弟姊妹投入其中，求主的怜悯，求主看顾，或者一切通紧紧来恢复。咱同齐开声来祈祷。主，阮的上帝，阮伫你的面前来感谢你的疼痛。主啊，是。阮想到，阮会当伫即个真平安的时刻，来到伫上帝你的殿中。主啊，阮无比别人较好，但我确实比别人得到更较侪的疼痛甲照顾。主，你甲阮讲，你尊留阮的活命，为着要互阮会记得上帝你的名。透过上帝你伫阮身上所存留的，阮会晓得，甲上帝你的疼分享关怀。主啊，阮无法度，或者是讲，阮无定着心志入去到伫公路乡的所在，但是主你帮助阮，你赐恩伫阮因伫迄个所在所遭受的劳苦，也看到这当中人的用心。主啊。阮将面恳求你怜悯阮，赦免阮的辜负。另外，将面阮更较恳求你，伫这当中赏赐能力、保护、平安，互人伫当中一切的救灾，就亲像主你所讲的，是伊看到因就动了诛心，就伫迄个所在服侍。主啊，阮为了遮来感谢你的疼痛。愿上赞而乐，荣光归于你。感谢你的平安，感谢主的恩赐。主，阮会晓珍惜你所赏赐阮一切的恩典、疼痛，继续伫这个地面上行。上帝，你托付阮地面上的责任。感谢主。接续咱也为着今仔日来祈祷。今仔日是咱南部教区福音馆主日。咱含乌来圣教会交换讲台请为着恩泽牧师为来祈祷，愿上帝赐福，互伊口出恩言，通过伊的信息来勉励咱，
互咱也会通关心教区当中遮弱小的教会、经济弱小的教会。也为着牧师等一下要去乌来圣教会，愿主保守看顾，也通伫个所在有做主合主心意的服侍。咱同齐开声来祈祷，请。圣哉，主阮的上帝，阮感谢你的恩典，你是阮赐福伫阮内面。当阮今日伫主你的面前，同齐领受恩典平安。主啊，阮所以为了这来感谢，唯愿一切的美好伫主你的恩典内底来成就。但伫主的面前，阮同心来祈祷，主你赐恩，主你照顾。互阮今仔日含乌来圣教会交换讲台，感谢主，你予温特牧师来到安乐圣教会，通过主你所托付伊的恩言，对着咱安乐圣教会兄弟姊妹有好的关怀勉励。主啊，是或者活命的话语显明伫你百姓当中，互兄弟姊妹同齐为着这个教区。经济需要的教会，同齐用心来奉献。主啊，你伫阮当中成就一切美好，为你伫阮内面所成就的一切，阮感谢主。但伫主你的面前，仰望你的听堂，也保守照顾细囝，到伫乌来圣教会服侍。主，今仔日奉你的名所祝会，无论任何倒一间教会，唯愿主你成就你丰盛的恩典。慈悲看顾伫其中，感谢主，因你的慈爱永远伫地，你的信实直到万世代。奉主耶稣基督圣名来祈祷，阿门。来，亲爱兄弟，咱请先开周报第5面，咱同齐来看消息报告的部分。今仔日9月28日是南部教区年度复兴馆的款务主日。牧师和乌来圣教会咱交换讲台。感谢温特牧师今仔日入咱教会来正道。请兄弟姊妹有备心来奉献，并且伫祈祷中当时继续来关心。互咱拍拍来欢迎温特牧师伫咱当中，谢谢。第二，今仔日是教师节，愿上帝祝福每一位教职的兄弟姊妹，有对上帝所来仰望智慧，也伫教育的现场诚做光甲盐。感谢教会儿童助理的老师，同工所献上的，也请兄弟继续为着台湾的教育环境持守来守望甲大道。第三，圣安圣教会杨千怡姊妹伫9月24日透早安息归回天家，定10月初4就要来这个礼拜6早起11点伫殡仪馆入牧室3至1號舉行入牧甲追思禮拜。隨後就前往火葬場舉行火化禮拜。敬請兄弟姊妹伫時間上若是穩準，會同做伙來安慰遺族。並且來為遺族祈禱，願上帝賜恩來看顧佇其中。第四，9月30日禮拜二，佇嘉義聖教會舉行南部教區牧者祈禱會，牧者同工會前往參加，也請兄弟同齊關心大禱。為着南部教區眾牧者，想起因的時陣，就為着咱來祈禱。10月初5後禮拜日。下晡1點，佇教會3樓召開10月份的執事會，請執事同工注意時間出席會議。第6，敬請兄弟同齊為着花蓮的大水災祈禱關心，相關的奉獻資訊請參閱佇公告欄有搭佇這個總會迄個公文的所在，所以即使咱若是有即款的關心。會通透過這個管道同齊來關心來奉獻。唔知其他各部會有這個補充報告無？是無？咱請咱下面的時間來交敬拜團，謝謝。向咱倒邊正邊的兄弟，
甲伊讲真欢喜看到你，真欢喜甲你做伙敬拜上帝。阿门，感谢主。咱来到主的面前，欢喜快乐跳跳，要来学乐来称颂咱的上帝。咱为咱的座位起立，将咱的心、将咱的灵，来敬拜伊。称颂你圣名，称颂你圣名，因为你。称颂你圣名，称颂你圣名，因为你名这奇妙，牵你一段路，跨过时代空间，你是。称颂你圣名，称颂你圣名，因为你名这奇妙，牵你一段路，称颂你圣名，称颂你圣名。称颂你圣名，称颂你圣名，因为你名这奇妙，牵你一段路，跨过时代空间，你是。称颂你圣名，因为你名这奇妙，牵你一段路，跨过时代空间，你是起头到永远。称颂你圣名，称颂你圣名，因为你名这奇妙，牵你一段路。这是咱来学乐来颂赞这位全能的上帝。伊是搁真搁活的上帝，伊作王直到永永远远，伊跨过时代甲空间，伊是起头到永远的上帝。伊的名是耶和华，是万王的王，万主的主，万神的神，超乎万神之上。这是咱来学乐来颂赞这位大权能的上帝。哈利路亚，哈利路亚！主，我们要来学乐你，我们要来颂赞你的名。主，你的名是耶和华。
主啊，你是阮所敬拜的迄位独一的真神。主啊，单单来敬拜你，来到主你的面前，主阮欢喜来学乐你，来感谢你，因为唯有你是上帝，唯有你是阮的主，阮的王。主啊，你的名这尔的奇妙，主啊，互阮来学乐你，来称颂你。你本为大，本修极大的学乐，你是阿拉法，你是欧米伽，主啊，你是永无改变的上帝，你世世代代做阮的基础，主啊，来引带来带领阮，这个世代的过去，但是上帝你直到永永远远做王掌权，主我们来学乐你，来敬拜你，哈利路亚，哈利路亚。称颂你圣名，称颂你圣名，因为你名这奇妙，看你原来学乐。称颂你圣名，称颂你圣名。用上大的荣耀学乐来归乎咱的上帝，哈利路亚，哈利路亚。请坐。主感谢你，拣选阮真做你的儿女，是因为耶稣基督你的疼，你定是伫十字架顶，互阮得到这个救恩，也因为阮会当真做你的儿女，阮也有这个权柄甲能力来传扬主你的福音。主感谢你，我要将你的疼甲分享出去，因为主你的主爱比活命较好。我要常常来学乐你，用阮的嘴唇，用阮的心灵，用阮的肢体来学乐你，你配得阮的学乐甲颂赞。主
上帝，用阮的嘴来学乐伊，来感谢伊。嘴来学了上帝，当咱举起咱的双手来学了上帝时，上帝灵就运行伫这个教会，互咱会当领受伊的慈爱，领受伊的平安，领受伊的喜乐，互咱会当来到主的面前，这是何等大的福气！这是咱来到主的面前，咱也会当甲主讲，主，阮要来服侍你。主，阮要来荣耀你；主，阮要来将阮的一生来献予你，因为你是阮的主，你是阮的王，你是引带带领阮一生的上帝。互阮有主加做咱上大的瓦靠，咱所有的代志挂路重担，拢会当来交托伫伊的身手，伊必为咱来成就。因为咱的主，伊是主爱的上帝。互咱会当常常用咱的嘴，用咱的心来学乐，上帝就甲咱同在。互咱伫敬拜学乐当中，上帝要加添开力能力，甲咱每一个人同在。互咱会当靠主来讲强，来得胜。哈利路亚，哈利路亚。主，阮来到你的面前，我要奉献，我要奉献我的一生伫你的面前。主，你差遣阮的时，我要讲，阮伫遮，上帝你来差遣阮，互阮会当行出去，无论阮去到倒位，拢会当将上帝福音传遍伫逐所在。主，这时我要将阮家己完全的献伫这段予你。这时，请兄姐咱来起立，咱将这首的诗歌，我愿奉献，甲主讲。这是咱的宣告，咱要一生来服侍上帝，互主来采用。哈利路亚！主耶和华，我要奉献我的一生，互你来采用。虽然有时阮的气力无够野，有时阮的软弱，但是上帝，你来坚固阮每一个人的生命，你来坚固阮的心，互阮会当来跟对耶稣，行耶稣你所行的道路，背起阮的十字架来跟对主，主你来成就阮每一个人所求所想的。主，哈利路亚！主耶和华，我被奉献，我的一生对你采用，虽然我为了不懂。
主的面前，伫主的面前来祈祷，来宣告，咱的一生拢要来服侍上帝，拢要来服侍人，也将这个福音会当甲伊传遍伫逐所在，也将咱家己完全献做咱活祭，伫主的面前是圣洁的，是上帝所喜悦的。也互咱会当真正看见上帝伫咱的活命内面，上帝心意是啥物？上帝的命定是啥物？咱就勇敢去行，勇敢跟对耶稣。上帝要施恩赐福，教咱每一个人同在。这是咱来祈祷，为家己来祈祷，也为教会来祈祷。亲爱的天父上帝，我们感谢你，感谢你的竞选。主啊，你竞选阮是有你的命定的，是有你的心意的。主每一个人，上帝阮拢领受你无共款的恩赐，就是要来服侍上帝，就是要来服侍人。主啊，将这个福音会当真正传遍逐所在。主啊，互阮会当真正没有白占地土，而是我们能够在你的面前。会当来行上帝你所欢喜的道路，主啊，互人得到这个救恩，也互阮真正看见你对教会的心意甲面定。主啊，也互教会真做是一个荣耀你的教会，是会当来互这人去应用来到你面前的教会。主啊，也互阮看见，毋是引带人来到阮的面前，是来到耶稣基督的面前。主啊，这世上的灵魂拢要得到救恩。主啊，这黑暗中的百姓拢要看到光，看到耶稣，因的活命就得救，因为相信就要来得救。主愿仰望你来引带阮，来引带你的教会，阮会当真正来看见上帝你的心意甲面定，和教会会当合一，和阮会当来彼此的相听，彼此的帮助，来建立上帝你荣耀教会。哈利路亚，哈利路亚！亲爱的主，帮助阮，和阮会当勇敢向前来传扬你的福音，和主你得到荣耀，和人得到益处。哈利路亚！听阮的主，阮的上帝，阮感谢你，你的恩典真正是够野。当阮的活命遭有着艰难困苦的时，当阮的活命真正是需要帮助的时，上帝，你的灵拢伫阮的内面来引带阮，来带领阮，互阮的活命会当经历上帝你的看顾，经历上帝你的祝福。主啊，总是伫阮的活命当中，阮无法度靠着阮家己会当做啥物，但是阮知影。是上帝你的恩典教也欢迎，阮着倚靠你，阮着来朝找你。
主啊，求你来引带来带领，伫每一位你所听从的兄弟姊妹，伫所有安乐圣教会的兄弟姊妹，互阮伫你的心意当中，专心来敲找你，专心的来跟对你。因为阮知影，阮已经将阮家己奉献予你，你就请上帝，你就照着你的心意来使用阮，成做这个世代的器具，这个世代的祝福甲稳定。主啊，愿你亲自照着你的心意来使用阮，成做你祝福的出口，互阮的活命会当伫上帝你的稳定当中，伫这个世代当中做光做盐，成做上帝你所赐福，引带领这个世代前面的道路。愿感谢你，愿你的荣光显明伫阮当中，显明伫你所建立的教会当中。愿你的名真做圣。愿感谢祈祷，奉靠主耶稣基督圣名。阿门。阿门。咱同心来上读诗篇里。耶和华是我的牧者，我无欠缺。伊予我倒伫青翠的草坡，因带我伫通安歇的水边。伊予我的灵魂静养，为家己的名，因带我行义路。我虽然行过死荫的幽谷，也无惊灾害，因为你甲我同在。你的拐，你的竿，拢安慰我。伫我对敌面前，你为我摆设筵席。你用油抹了我的头，互我的福杯满溢。我一生一世要有恩惠慈爱对着我，我也要踮伫耶和华的殿中，直到永远。阿门。请坐，请坐。这是咱要来读启文，启文第39篇，启文第39篇。我来客兄弟来引，好的所在咱大家做伙来读。恁爱学乐耶和华，对天顶学乐耶和华，伫原厝学乐伊。伊的众使者拢要学乐伊，伊的主君拢要学乐伊。日头月亮，恁爱学乐伊。红光的星宿，恁拢爱学乐伊。天顶的天，甲天顶的水，恁拢爱学乐伊。所有伫地上的大鱼，甲一切禽羊，火甲冰雹，雪甲雾气，成就伊名的狂风。大山甲小山，结果子的树木，甲一切香柏树，野兽甲一切精生，昆虫甲飞鸟。世上的君王甲万民，首领甲世上一切审判官，少年人甲在世女，老年人甲孩童，拢拢着着学乐耶和华。阿门。阿门。感谢主，这是咱要请黄恩哲牧师，好，要来正道，咱用拍拍声来欢迎伊。兄弟姊妹平安。感谢主，互咱会当伫主内底，咱做伙来敬拜。感谢主，咱嘛借着复兴馆的机会，会当来交换讲台。我代表乌来圣教会向，搁一届向安乐圣教会所有的家人来问安，平安。真欢喜，咱今仔日会当来到主的殿中吼。等一下。今仔日要甲大家来分享的题目是经文是伫腓立比书第4章第10到第20节。那咱有家己的圣经，咱鼓励大家来掀开咱纸本的圣经吼。那无咱嘛会当看到咱的 PPT 来做伙来念今仔日的经文吼。咱做伙来读今仔日的经文，等一下。好，兄弟姊妹请。我靠主大大的喜乐，因为恁少年我的心，如今搁发生。恁向来就思念我，只是无得机会。我并毋是因欠缺讲这的话，
我无论伫什物境况，拢会当知足。这是我已经学会晓的。我知影怎样厝规俭，也知影怎样厝丰富，或者饱足，或者骄傲，或者有剩，或者欠缺，随时随在，拢得了秘诀。我靠着迄加互我力量的凡事，拢会当做。然而，恁甲我同受患难，原是美事。菲律宾人啊，恁也知影，我初传福音，离了马其顿的时候，论到受的事，除了恁以外，并无有别个教会供应我。就是我伫帖撒罗尼迦，恁也一次两届打发人供应我的需用。我并无求什物馈送，所求的就是恁的果子渐渐增多，归伫恁的场上。但我各样拢有，并且有剩。我已经充足，因我对以巴弗提所受的了亏损，着做极美的芳溃，为上帝所收纳、所喜悦的祭物。我的上帝比照伊荣耀的丰富，伫基督耶稣内，互恁一切所需用的拢充足。愿荣耀归乎咱父上帝，直到永远。阿免。这是今仔日的经文。今仔日咱要借着这段经文来分享着献上上帝所悦纳的祭。我相信咱来到上帝的殿中，咱拢会准备要献予上帝的祭。拢会准备要献予上帝的礼物。那亲像伫旧约的时阵，以色列百姓因来到上帝的圣殿当中的时阵，或者是因来到迄个帐幕的时阵，因会准备要来献祭。以色列百姓因献5个祭，因献烧祭、献素祭、平安祭、赎愆祭、赎罪祭。但是因献迄个祭物，因的用意是啥物？因的用意是为着要赎家己的罪。因的用意嘛是为着要来敬拜上帝、感谢上帝，好叫因会当搁一摆回到上帝立约的迄个关系当中。到了新约的时阵嘛是小共是安尼吼。有一届耶稣伫一个圣殿当中的时阵，伊看到一个妇人人，这个妇人人是一个寡妇，然后伊就学了这个妇人人伊所献上的。为什么？因为伫迄当阵真侪好业人献上真侪，唯独这个善香的妇人人，伊是一个寡妇，伊投入2个小钱尔。但是耶稣却学了伊奉献的是比正人更较侪。为什么？因为主耶稣讲，人是有剩摕来奉献，但是这个寡妇。这个善香的寡妇，伊是将伊所有用心的来奉献予上帝。所以，其实这个故事伫新约马可福音甲路加福音这个部分，上帝互咱看，主要所互门徒看到一项代志，这个寡妇伊的奉献遐尼济，奉献伊的全部互主来使用，是为什么？是因为伊的内底有一个听上帝的心伫内底。伊的内面有一个听上帝的心内底。另外，主要说嘛带着门徒，要互门徒知影，迄个奉献重点毋是伫济甲少，重点伫伊所奉献，伊准备的迄个心是啥物？有一个故事，有一个笑话安尼讲着，伊讲有4个人来圣殿来奉献，第一人伊带着伊所有的钱财，伊来到上帝的殿中，伊讲荣耀归乎上帝。伊就将所有的一切，伊的钱准备的拢奉献予上帝了。第2个人，伊来到圣殿当中，伊举落来，伫地面上画一个圆箍啊，然后安怎？伊将伊所准备带来的钱财，怎压伫天空，然后落来时阵，伊甲上帝讲啥？伊甲上帝讲：上帝啊，由你来决定，我应该拥有偌济？迄落伫迄个这圆圈圈内底拢归我家己，那伫外口的拢是我要奉献的。第3个人伊安怎？伊小共照样，伊压钱伫顶悬，然后小共地面上有一个圆箍啊，
伊甲上帝讲啥物？伊甲上帝讲：上帝啊，伫院裤仔内底是属你的，然后外口我收转来。啊，第四个，伊安怎奉献？伊小感觉伊准备的钱财也去哩。伊甲上帝讲啥？伊就阿萨利的，伊甲上帝讲：亲爱的上帝啊，你想要偌济，你家己摕，你无爱的拢是安怎？拢是我的吼。我想，咱爱去思考一项代志，就是咱要安怎献上，才是上帝所喜悦的。我相信，伫咱细汉的时阵，上无我细汉的时阵，爸爸妈妈生日的时阵，咱拢会想讲要送一个物件互爸爸妈妈。总是对细汉到今仔，每一届送物件互爸爸妈妈的时阵，爸爸妈妈拢会讲啥？哎呀，无采钱啦！我要爱的毋是这哦，你只要乖乖就好。细汉就讲乖乖对吧？吼。所以我相信上帝对咱嘛是小共是安尼，伊要爱的并无一定是钱，但是伊爱的是咱的心。有一句话伊安尼讲着，伊讲这条个，有一句话安尼讲着，伊讲你奉献千千万万，并无代表你一定是疼上帝，但是假使你是一个疼上帝的人，你一定肯奉献。伊讲的是讲，你有法度奉献真济，那亲像好野人，将你有剩的来奉献，但是安尼无代表你是一个疼上帝。但假使你是一个疼上帝的上帝的囝儿女，那么你一定会肯奉献伫上帝的国内底，无论是钱财或者是你的才干。伫圣经当中，安怎甲咱讲到，咱即马伫这幕后世代，咱要安怎来奉献？咱来读希伯来书第13章15到16节，咱做来听。咱应当靠着耶稣，常常以上赞为祭，献给上帝。这就是迄承认著名之人嘴唇的果子，只是袂当袂记行善甲官司的事，因为这个祭是上帝所喜悦的。伫希伯来书第13章15节、16节，甲咱讲到两项代志，讲咱要安怎来献祭。伊讲咱会使用咱的上赞来到上帝面头前来诚做祭，献给上帝。那亲像咱早起时的时阵，咱学了上帝，咱伫遮唱诗学了上帝。上帝伫圣经当中嘛讲，伊要以色列的学了做啥物？做伊的宝座。咱相信，当咱献祭的时阵，咱用咱的上赞来献祭的时阵，上帝的宝座要伫咱当中，阿门吗？阿门。上帝甲咱伫地，咱天然无辜，会当来到伊的宝座前，来得到一切伊所为咱有备应允的好处。就是一开始，咱会当以学乐来为祭。另外，伊讲到啥物？你毋通袂记行善甲官司的事，因为这个祭嘛是上帝所喜悦的。就是讲，咱毋通甲喙伫遐上赞上帝，但是咱的裤底啊，咱看到人的需要，咱看到善向的伊的欠缺，咱却安怎摕袂出来？伊讲这两项拢是上帝所喜悦的。也就是讲，去怜悯着一个人，怜悯着需要的，嘛是上帝伊所喜悦的。伫箴言第19章第17节遐讲着，怜悯善向的，就是祝福耶和华，伊的善行安怎？耶和华一定要偿还，耶和华必偿还。这是上帝告诉我们的，所以我们能够，咱会当以恶乐，咱会当以怜悯来诚做祭物来献给上帝。另外呢，伫诗篇141篇第2节，伊讲啥？伊讲，愿我的祈祷若芳单立伫上帝的面前，愿我举手祈祷若亲像晚祭。咱早起时的时阵，咱嘛是以祈祷为祭，咱为着咱的国家，为着咱的教会，为着咱的兄弟姊妹的需要，软弱的肢体来祈祷。圣经甲咱讲，咱祈祷的时阵嘛是咧献祭。另外，到了圣约的时阵，保罗讲咱爱安怎献祭。伊伫罗马书第12章第1节，咱做伙来读，做伙请。兄弟啊，我以上帝的慈悲劝恁，将身体献上，当作活祭，是圣洁的，是上帝所喜悦的。恁着安尼侍奉，乃是理所当然。所以甲咱讲，咱毋若是用祈祷来献祭，咱个安怎？咱个献上咱的活命。那亲像咱头我所唱最后一首的诗歌，
咱来到上帝面头前回应讲：主啊，我愿意献上我的活命，为你来使用。主啊，我伫遮求你来查看我伫当中。保罗伫遮所讲的，伊讲献上活命，诚做活祭。迄个活祭毋是咱的活命尔，迄个活命是一个包括咱伫言语、行为、思想，拢归互上帝，活出荣耀上帝的见证。迄才是一个献祭。今仔日的经文当中，保罗伫腓立比书的最后第4章的时阵，伊写批幕后的时阵，伊伊感谢腓立比教会对着伊所需要、伊所欠缺伊的软者的奉献甲扶持。到底腓立比是一个安怎的教会呢？这是腓立比教会，腓立比教会即摆一定诚做一个废墟，但是迄个所在也阁伫的吼。今仔日咱要接着这段的经文，就是腓立比书第4章第10节到20节，咱要来去思想着腓立比教会对保罗的奉献，到底带互保罗什么的好处？带互保罗安怎影响力伫当中？伫要分享之前，咱先来知影腓立比教会是一间怎样的教会？腓立比教会是保罗伫第2届宣教旅程的时阵，伊带着伊的同工西列甲提摩太，佮有一个稳定的无有出来的是啥物样？路加医生伫遐里来建造的教会。特别伫使徒行传第16章的时阵，有讲到保罗因伫第2届旅程当中，怎样会去到即个马其顿的所在，伫腓立比来建立教会。咱来看到这张地图，咱会当搁较知影，保罗伊原本带着西列甲提摩太伊的团队要去亚细亚伫遐来传福音，但是圣灵甲伊讲，你毋通去遐，因着安怎？因着驶过加略泰、弗鲁加遐，然后经过，一直行到佛吕加跟美西亚的交界的时候，因伫遐想讲，好啊，无阮无法度去亚细亚，我们去庇推尼。圣灵再一次跟他们讲说，不要去到那里。于是他们就往西继续走，经过了美西亚，到了特罗亚。在特罗亚的夜晚的时候，伫迄个阴暗的时阵，因看到对方遐有马其顿的士兵来讲，伫异象当中甲伊讲，恁过来诚做阮的帮衬。所以因就坐船经过了这个爱琴海，然后到了马其顿。到了马其顿了，因去的第一座城就是腓立比，伊伫遐来建造腓立比教会。伫圣经使徒行传有几节的经文，互咱会当看到腓立比教会是一间怎样的教会。使徒行传第16章第13节的前半段，因讲伫迄个安息日的时阵，保罗带着伊的团队，因就行到出了城门，到了一个河边。这是真正，这幅图是真的哦，就是传说讲，因保罗就是到这个河边，然后这个河边是一个祈祷的所在。保罗去到遐，初去到遐的时阵，伊伫安息日去了一个祈祷的所在。这个祈祷的所在，互咱知影，腓立比教会是一个祈祷的教会。腓立比教会是一个祈祷的教会。然而，保罗伫遐看到真侪人组织，特别是富人人伫遐组织，伊就伫遐坐落来，然后向因来讲说上帝的话语，并且因伫遐真渴慕渴慕上帝的话。所以咱知影一项代志，就是腓立比教会毋但是一个祈祷的教会，应该是一个安怎渴慕上帝话语的教会。第三，咱知影伫腓立比第一个信主的妇人人叫做吕底嘉，伊是一个卖布的人。当伊规家拢信主的时阵，伊内底有一个疼心，伊看到保罗甲伊的团队，伊讲：保罗啊，你一定爱安怎来到阮兜来住一个。所以咱会知影。腓立比教会嘛是一个有疼心的教会，特别咱看到今仔日的经文，保罗感谢因为着伊的侍奉甲欠缺，伫遐来为伊奉献。所以咱知影腓立比教会确实是一个有疼心的教会。然后保罗伫遐传福音的时阵，被掠伫监狱内底。保罗伊家己伫监狱内底经历着啥物？
经历着圣灵大大的动工，甚至伊将福音传递即个感觉内底，互狱卒真侪人拢得到救恩。伫腓立比书的第1章第50个所在，伊讲，咱来读这段圣经在预备，请。对头一日，直到如今，恁是同心合意兴旺福音的。保罗所讲的是，当我见着你，我伫遐传福音，好叫腓立比教会有的时阵，到如今，迄个如今是保罗写批互伊。腓立比书是保罗伫底写的，感觉内底写的。对腓立比教会被建造，一直到保罗落伫感觉内底的时阵，差不多有10几冬的时间。保罗讲啥？伫这10几冬的时间，恁这间教会是一间传福音的教会，是一间传福音的教会。所以咱总会讲的，会当知影，腓立比教会是一个基督的教会，是一个根基伫上帝话语的教会，是一个有疼心的教会，是一个满有圣灵动工的教会。然后因是一个传讲救恩福音的教会。你有发现，甲倒一间教会就成的无？安乐圣教会啦。为什么？因为咱安乐圣教会有3项特别的是听、祈祷、传福音。所以你有发现，腓立比教会就是甲咱安乐圣教会足像的，对无？足像的。我相信，上帝若使用腓立比教会来成做保罗的帮站，上帝嘛要使用安乐圣教会来成做正教会的帮站。阿门，阿门。当咱互人的时阵，我相信上帝互咱的会更加济。保罗伫当中，伊为着腓立比教会因的信心，同工来感恩，伊认定因所付出伫福音顶悬的一切，伊嘛称赞因的疼心，甲因的成长，伊称赞因的喜乐，诚做冠冕。保罗特别称赞因伫奉献的顶悬是慷慨的。保罗讲，因伫奉献的事上是真慷慨的。但是咱去倒边来想一项代志，腓立比教会伊真慷慨来奉献伫保罗的事工顶面，是因为因存足济吗？敢是因存足济？因会遐尼慷慨是为虾米？保罗伫另外一个圣经节顶悬有讲，保罗伫对着哥林多的教会安尼讲，吼，咱来看着遮，伊讲兄弟啊，我甲上帝赐予马其顿正教会，迄个马其顿正教会当中就包含着腓立比教会。伊讲会阮来甲恁讲，就是因伫患难中受大试炼的时候，犹原有满足的快乐，伫极善之中，因格外显出乐捐的厚恩。咱对着这2节的经文，咱知影马其顿、腓立比教会因的奉献遐尼慷慨，毋是因为因存足济。是因为安怎？是因为因慷慨。但是因为什么慷慨呢？后壁伊阁讲到，伊讲我会使证明因是按照力量，而且是超过因的力量，因甘心乐意的专注，然后再三来求援，准因伫圣徒的需要顶悬的温情有分吼。所以咱会当知影一项代志，腓立比教会伫奉献的事上因真慷慨，是因为因对建造。到保罗写批互因这段时间10几冬来，因经历一项代志。伫这10几冬来，对有教会到保罗写批来坚固因、来感谢因的这段时间10几冬来，因经历的无改变的是，因经历因有一个慷慨的上帝。也就是咱的上帝，耶和华上帝是一个慷慨的上帝。你甲你边仔人讲，咱的上帝是慷慨的。咱的上帝是慷慨的。腓立比教会伫这10几冬来，因经历什么？因经历伫基督内底慷慨的供应，上帝供应因所需要的一切。因伫基督的救恩内底，因经历着主耶稣慷慨的舍己。毋那安尼，因经历着。上帝乐意将平安甲喜乐赐伫因的内底。头我讲着，因毋是因为无患难，所以因特别因无患难，所以因特别存足济，毋是。
等到是因伫患难当中，因经历着上帝慷慨，将喜乐甲平安赐伫因当中。另外，因经历上帝慷慨是伫啥物？伫因传福音的事上有果效。伊知因做，但是毋是敢靠着因做，是上帝借着因诚做器皿，互事工会当运行。因相信这一切拢是上帝做成的，所以因伫当中，因经历着耶和华上帝是慷慨的。这项代志是真重要的一项代志。今仔日咱要看到腓立比教会慷慨的奉献，对保罗有啥物帮助？腓立比教会慷慨的奉献有带来啥物的影响力？第一个影响力要来讲的是，奉献会当帮助人来得到秘诀。奉献会当帮助人来得到秘诀。伫经文呢第10节到11节的前半段，保罗安尼讲，伊讲：我靠主大大喜乐，因为恁笑念我的心，如今阁发生。恁向来就笑念我，只是无有机会。我并毋是因为欠缺才讲这的话。保罗伫这段圣经在内底讲：我靠什么人大大喜乐？靠主的。明明保罗是向腓立比教会来摕到迄个奉献，但是为什么保罗伊讲我是靠主大大喜乐？那正常来讲，咱要感谢一个人，咱应该拢啥物？讲感谢你对我的奉献，对无？但是保罗伫遮伊毋是安尼讲，伊讲我靠主大大喜乐，我靠主大大喜乐，因为恁安怎？恁笑念我，恁笑念我的需要，恁笑念我伫感觉内底，所以因毋那是差派即个以巴弗提摕钱过去，因阁将以巴弗提留伫对感觉内底来服侍保罗。因着因的奉献，甲以巴弗提留伫感觉内底的服侍，保罗因着安尼事，伊经历着上帝，伊经历着上帝赐了迄个平安甲喜乐伫当中，伊经历着上帝供应伊所需要的一切。因此，保罗伫当中讲：我靠主大大来喜乐。所以倒边来讲，当咱的一笔奉献出去的时阵，无论迄个奉献是奉献互一个人，或者是一个教会，或者是一个机构，咱相信一项代志，上帝要使用咱的奉献，咱亲像使用腓立比教会的奉献，互保罗伊的心经历着上帝，经历着主，然后伊靠主大大来喜乐。第二，咱看到11节的后半段到12节，伊讲。保罗讲：我无论伫啥物的境况，拢会使知足。我会当知足。保罗知足，毋是因为有奉献知足，无奉献的时阵，我就安怎真欠缺，我就无知足。我师母是即个阿美族的，有的人看到我的轮廓深邃了，问我讲：你是啥物？你是什么族的？以早我以早伫迄个教会个噗受的时阵，我拢讲我不满足啦。但是即摆我拢讲啥物？我拢讲我很满足，特别是结婚了后，我会安怎更满足？对吧？保罗伊知足，毋是因为有奉献，伊知足无奉献，伊就无知足。因为伊伫后壁伊讲啥？伊讲我知影怎样来伫悲感当中，也知影伫丰富、饱足、骄傲、有剩、欠缺。最后伊讲啥物？红色的字咱做伙来读。伊讲随事随在，我拢知了秘诀。伊讲迄个知足的秘诀，借着腓立比教会奉献，带互我一个知足的秘诀。迄个知足的秘诀是啥物？伊写伫13节，13节咱来读预备，请。我靠着迄加互我力量的凡事拢会当做。保罗原本是一个欠缺的宣教师，伊必须要家己支搭帐篷，伊爱家己趁钱。为着是无想要互哥林多教会的兄弟姊妹当作讲，你保罗一定爱靠着阮的奉献，你才有法度传福音。为着无爱互因伫遐骄傲，所以伊无收哥林多教会的奉献，但是伊收腓立比教会的奉献。因着腓立比教会的奉献安怎？伊讲我即马一定会向啊。
特别是11的后半段，伊讲我知足，这是我即马一定学会晓。我即马一定学会晓。保罗咧讲一项代志，就是我过去到今，我是渐渐学会晓。伫迄个过程当中，感谢主，上帝借着恁的奉献，互我学会晓。无论伫比干，或者是丰富，或者是饱足、骄傲、有剩、欠缺，我随时随在拢得了迄个知足的秘诀，就是靠着迄加互我力量的，凡事拢会当做。啊，就是咱讲，咱的奉献会当去帮助人得到迄个知足的秘诀。菲律宾教会因奉献的，因的慷慨奉献，互保罗去感受到上帝的供应，因去感受到上帝为伊来有备。毋那安尼，保罗伊嘛学会晓一项事，就是迄个知足的秘诀伫当中。我相信，伫咱的教会嘛是相共是安尼。当咱知影上帝是慷慨的，咱便会当慷慨的互人。然而，上帝嘛使用咱慷慨的奉献，互受帮助的人，伊会当明白到上帝是慷慨的。伊学会晓上帝是供应的上帝，上帝是耶和华以勒的上帝。伊学会晓知足，因为伊啥物拢无要紧，但是伊知影有啥物人就变知足了，有上帝伊就变知足了。就安尼，因伫服侍，因伫传福音，伫听，伫祈祷当中，因靠着迄加互因力量的凡事拢会当做。我伫乌来圣教会乌来圣教会3档，第3档前我伫加州圣教会。加州圣教会是一间绿色的教会，伫我去的时阵，人数差不多10几人、20人的教会。迄当阵的存款只有26万。一间教会只有26万的存款伫当中，但是当伊牧师问我敢有迄个意愿，要去到即个加州圣教会的时阵，我甲牧师讲好。为啥物我遐尼紧了？我拢无记得，我就讲好，因为当读神学院的时阵，献身的时阵，我一定知影一项代志，要去倒一间教会。毋是我决定的，是上帝呼召的。上帝呼召每一个牧者，无指定讲你一定爱伫倒一间教会。上帝呼召你去到有需要的所在。我相信咱教会嘛是相共嘛是相共是安尼。伫咱即个暑假的时阵，咱嘛是分几个队，然后去到别个所在、别间教会来成做因的帮站。当咱出去的时阵，咱就亲像保罗相共，咱是一个传教士，咱看到教会的需要，咱必伫遐奉献，奉献咱的钱财，奉献咱的才干伫当中。迄当阵去到加州圣教会的时阵，我的母会三明圣教会有4档的帮站，这4档的帮站加起来金额是50万。咱莫看这个50万，50万可能对咱一间中型、大型的教会来讲，是一个小小的数目，但是对着一个弱小的教会来讲，却是一个真大的帮助。另外，因着有加州圣教会伫南部教区，所以加州圣教会伫这4档内底，嘛受到南部教区真大的帮助啊，真大的帮助。我会记有一档伫2019年的这个秋季大会的时阵。然后，迄个秋季大会的报表上面就写着说：“加佐圣教会、加州圣教会申请这个中秋项目申请7万。”然后就有人讲：“加州圣教会是为什么？是项什么物件啊？那项到7万安尼啦吼？”结果我就去咧报告讲，感谢南部教区正教会对着加州圣教会的辅助甲奉献吼。为什么？因为迄7万其实毋是干项肉尔啦，我无项龙虾，我嘛无项牛啊吼。其实迄是啥？迄是中秋节，啊，搁有圣诞节，啊，搁有过活节，总共阮是有一个7万。但是
一个7万的奉献，对着一间大教会、中型教会来讲，可能无啥物；但是对着一间小教会，却是互因会当真有即摆话讲很有底气的，能够去做他们想要做的事工。我记得那一年的中秋节，我们邀了所有家族的这个家造这个社区内的邻里来烤肉，总共有220人。一起在一个地方来烤肉，而在当中，我们也有把福音传给他们。我要讲的是，我们的奉献能够成为弱小教会或者弱小肢体他们的帮助，帮助因会当得到一个秘诀，迄个秘诀就是会使持续。迄个持续唔是无搁再靠着教会奉献，或者是南部教区的奉献，因为伊帮助了甲走线教会来对准上帝，无论伫关山、峡谷，拢知影行好来仰望上帝。我会记伫即3档，伫甲走线教会3档我有统计过，3年的奉献扣掉所有一切的补助，还有买会的支持。第一档阮收的奉献是120万。第2档，阮收的奉献是130万；第3档，阮收的奉献是145万。所以我要讲的是，咱的奉献，咱今仔日伫复兴馆的奉献，有缘会当帮助着真济弱小的教会，因会当徛起来，因会当借着放心做事工，因带搁较济的人来行入到教会内底。第2要来分享的是，咱的奉献复兴馆会当伫福音顶悬，甲别间教会来同工。咱的奉献会当伫福音顶悬，甲别个机构来同工。第14节到16节，14节伊讲：连理，恁甲我当受患难，原本是一个美事。15、16伊讲：我初传福音离了马其顿的时阵。恁1届、2届打发人安怎来供应我的需要？伫遮里，互咱知影一项代志。保罗讲着啥？奉献会当伫福音顶悬，甲别个人或者是别间教会、别个机构来做伙同工。因为奉献会当伫事工顶悬来分担人的需要。奉献，咱的复兴馆会当伫事工顶悬来分担别人的需要。第2，奉献会当做长期的支持，奉献可以当长期的一个支持，就像是亲像腓立比教会，因对着保罗，无论保罗伫对，伊伫帖撒罗尼迦，伊伫监狱内底，因拢来支持着保罗。第3，咱会当知影，奉献会当互福音的果效是甲咱有份的。奉献能够使我们在福音的果效上面是有份的。咱若伫网络顶悬，咱有可能会当看到亲像安尼的一个广告啊，这是基督教今日报、基督教今日报因的一个需要。伊讲目前啊，因需要偌济？因需要有700万的缺口伫当中。那请正教会甲兄弟姊妹来为因奉献。咱拢知影，兄弟姊妹，我想要问一个问题啊：你即马伫厝内底，搁咧看报纸的举手我看卖？2个呢？哦，真正有人3个、4个，哦好，手放啊。但是相对看报纸的人侪也少，所以你想办报纸会趁钱还是会了钱？办报纸绝对了钱的啦。但是基督教今日报或者是论坛报，他们办的是福音的报。福音报，而不是什么？而不是我们的报纸。但是因咧办遐报纸的时阵，因逐个月拢安怎？拢咧烧钱诶。啊，就是讲，咱若是看到即个因的需要、因的破口的时阵，咱用咱的奉献、咱的支持去帮助因的时阵，你想，迄个报纸有一天，若是互一个福音朋友看见的时阵，或者是迄个报纸、即个广告，互另外一间教会、另外一个兄弟姊妹看到的时阵，你的奉献，或者是别人的奉献，敢有法度来真做
上帝国的事工所使用的。阿门。所以咱知影一项代志，咱毋是奉献一个金钱尔，咱是成就是一个上帝国的事工，并且迄个果效是甲咱有份的。我们都在那一个份当中，就好像亲像头我所讲的，家造圣教会。当初时家造圣教会，我相信到今仔嘛是相共，接受到南部教区的帮赞，然后无论是伫奉献的顶面，或者是即个聚会的人数，慢慢加添。迄当阵，到疫情之前的时阵，我会记，阮上悬的人数一定到48个人聚会，而且一个主日有48个人聚会。我想，这拢毋是家造圣教会所会当做成的，这是南部教区正教会的帮赞，好叫家造圣教会会当来成做安尼。另外，咱阁会当安怎来奉献，成做一个机构的帮助呢？你也去到这个 7-Eleven 的时阵，你到 7-Eleven， 你会使甲迄个店员讲啥？伊讲我要奉献1919救助协会的食物包，伊一份就是300块。你奉献300块，你会使成做一个家庭因的需要，2个月的需要。另外，伫去年年底的时阵，去年年底我带着阮教会的一寡同工，特别是品格营的同工，然后去上课，上这个大都会的儿童主日学儿童主日学的事工。然后迄当阵我甲阮的师母，阮师母即马是大巴肚，11月要生嘛。迄当阵阮阿伯即个有囡仔的时阵，然后阮就看到伊伫外口有讲着一项，就是你会使用你一个月奉献1000块，互伫即个弱小的国家、弱小的国家，迄个囡仔，每一天每一工有一顿小的饭食通好食，他们是没有饭，因无饭通好食，但是因着你一个月你奉献1000块，会使互一个囡仔，即个囡仔伊逐工拢有一顿小的饭通好食。我就教阮师母讲，无咱来奉献，来认养一个孩子，我就去认养了一个女孩，即个菲律宾的一个小女孩，菲律宾的小女孩。我要讲的是，当咱的奉献摆上互上帝使用的时阵，上帝就使用咱伫咱无看见、咱无法度行会到的所在，来成就上帝的工。去年0403大地震，这个水源圣教会就变成是要重建的教会，水源圣教会、华人水源圣教会，诚做一个爱重建的教会。当伫聚会的时阵，将这个信息讲互阮教会兄弟姊妹听的时阵，阮教会有一个廷凯，伊是一个设计师，伊就讲牧师，我有一个感动，我来为因设计，我所有一切设计费我拢无收，然后帮助因把这个教会会当来建立起来。所以，阮教会有一段时间，阮真频繁去到花莲，带着同工去到花莲，然后伫遐来帮助因。水源圣教会即马佫有缘需要着正教会的帮助。那么因即马土已经画好啊，旧的灯嘛已经拆了，现在就是要找厂商、厂商准备要来建灯吼。另外，咱看到咱南部教区公山圣教会有缘是安尼，因买了一个新灯，因需要有一个装潢。阮的设计师即个技师伊就讲，来我来为因来设计。所以伊即摆嘛为因设计好啊。咱若将来有机会去到公山圣教会时，你看到因的教会，你一定有一个大大的感动。我第一届去到公山圣教会时，我心内有够感动的，因为因拄好是一个社区大楼的社区，因的教会拄好伫三角窗的所在，因伫一个大楼的社区的三角窗。我第一届去到公山圣教会新堂的时候，我一个画面浮起来，迄个就是上帝要使用公山圣教会来成做邦角色，就是上帝话语要伫遮来传扬，上帝福音要伫遮来传扬，互遮的社区遐尔啊济几百人的社区，拢会使因着安尼来得救。但是
光山圣教会有缘需要着咱的奉献，对着因的帮助。我嘛知影，咱教会安乐圣教会嘛伫当中邀请因来伫遮来募款，诚做因的帮助。伫咱南部教区内底，城市新送圣教会因嘛伫即个买新堂的过程当中，因伫欠钱仔当中嘛有欠亏。西港圣教会因明年嘛要开始来建堂，所以咱伫即个南部教区，咱的复兴馆是发挥了真大的帮助伫当中，这互咱看者，这是廖牧师，咱的教区长伊所有备的那伫咱当中，咱会使看到咱2025年的时阵，复兴馆咱的预算是82万，有5万是要补助伫宣教，然后16万是伫小型的教会，6万伫东台的教区，16万伫教区的事工，然后10万伫建堂的部分，6万伫即个教会发展的研习，10万伫牧者进修的研习会，然后还有3万伫其他的事工、宣教的事工，佮补助10万。所以咱会当看一样代志，咱今仔日所奉献出去的，毋那是真做一间教会，是真做一个教区的帮助。伊会使互咱的教区、南部教区更加来丰盛伫当中。最后要讲的是，借着今仔日的经文要讲最后的一段，就是奉献会当互活命更加丰盛。奉献会当互咱的活命更加丰盛。奉献嘛会当互被奉献的人、受着奉献的人，或者是一间教会，因的活命会当更加来丰盛。特别咱看到第17节的所在，保罗来讲到，我甲恁讲遮的，毋是要求什么馈送，毋是要爱恁搁互我搁较济。我所求的就是恁安怎，恁的果子会使渐渐来搁较济。归伫恁家己的账上，这互咱知影一项代志。保罗讲，恁为我来奉献，但是我甲恁讲遮的感谢的话，毋是为着你感谢恁个奉献搁较济互我，毋是。保罗讲，我希望恁的教会会当来结出果子来，恁的教会会当结出搁较济果子。这个果子毋那是人数搁较济，这个果子是属灵的果子，也就是每一个。菲律宾教会兄弟姊妹，因的活命会当干怎愈来愈成长起来，会当愈来愈成长起来。保罗指着菲律宾教会伫钱财顶悬的帮助，乃是一个有价值的投资，会当收到属灵的利息伫当中。因虽然是用钱咧投资，但是会当收到属灵的利息伫当中。物资的奉献会加添着属灵的事工的果子。另外，属灵的事工果子若增多的时候，要记在那一个奉献的腓立比教会他们的账上。所以我们能够看到保罗讲一项代志，讲，奉献会当互活命更加来丰盛起来。腓立比教会因的活命，因毋望腓立比教会因的活命会当搁较济来丰盛起来。另外，伫18节的时阵，保罗讲：我即马逐项拢有，并且是安怎有剩，我一定充足了，因为我对以巴弗提受了你们的馈赠。这个馈赠是怎么样的馈赠？保罗讲是极水的澎湃，为上帝所收纳，是上帝所喜悦的祭物。伫这里。嘛，互咱知影一项代志，咱的奉献伫上帝的眼中是讨上帝喜悦的祭。今仔日咱对着南部教区复兴馆的奉献，毋那是一个奉献，伊会使互咱结出更较丰盛的果子。另外，这个奉献是上帝所喜悦的。最后要向大家来分享的是。奉献会当互活命更加丰盛的部分是奉献会当帮助咱去经历上帝的供应，奉献会当帮助咱去经历到上帝对咱的供应。伫
即个头寡咱所读的希伯来书第13章第16节遐里讲着，毋通袂记行善甲悬殊的事，因为这的罪是上帝所喜悦的。当咱奉献伫迄个绿色教会，或者是复兴馆的时阵，这个是上帝所喜悦的罪，是芳芳的罪伫当中。最后，保罗讲出一个应允，迄个应允是啥物？伊讲：我的上帝必照着伊荣耀的丰富，伫基督耶稣内面，互恁一切所需用的拢充足。虽讲恁是互人的，但是保罗却啥物？我的上帝必照着，的意思就是必定要照着伊荣耀的丰盛，伫基督耶稣内，互恁一切所需用的拢充足。愿荣耀归乎咱的父上帝，直到永永远远。所以保罗伫遮讲啥？讲奉献会当恁会当借着奉献去经历上帝所供应互恁的。恁会当借着奉献去经历着上帝要互恁的。最近阮教会帮忙着水源县教会，帮忙着公山县教会，然后伫明年的时阵嘛，希望即个水源县教会会当带着兄弟姊妹来到阮的教会内底来募款伫当中。那么有的时阵，兄弟姊妹可能拢会去想着一项代志，咱教会就无买即个建堂。那么为什么咱拢要去帮助人的建堂？我拢甲兄弟姊妹分享一项代志。今仔日咱的建堂有可能，因为阮即摆的堂是用了45档。哇，兄弟姊妹讲，咱即摆的堂，我们的会所，咱的教会是45档之久。咱即摆无需要建堂，但是当咱需要建堂的时阵，有可能即摆的建堂，一个建堂爱千外万，到了10档后，阮的建堂爱偌济钱？几亿的啊，是需要几亿的，是需要几亿的。我若兄弟姊妹有一个画面来讲，就是咱伫上帝的国度内底，无看教会是乌来性教会；咱伫上帝的国度内底，无看咱的教会是安乐性教会。咱来看咱的教会是一个南部教区，咱的教会是一个规个总会。我时常拢有一个想法。迄个想法就是，一间教会伊需要建堂1000万，敢有真困难？无，因为咱的教会，咱总会总共有90几间教会，只要逐间教会伊分期付款来奉献100万，那么这间教会伊的建堂敢会足困难呢？袂足困难呢。甚至讲咱讲10万就好啊，有一个10万，咱就会当来奉献着1000万来辅助到什么？一个水源圣教会，华人的水源县教会，水源县教会因的新堂预估大概要1000多万、2000万，但是对着一间教会内底可能10几个人的教会，对着因来讲，因真惊吓。但是我相信，当咱奉献出去的时阵，当有一天咱需要的时阵，因着咱的国度观，毋是干一间教会，上帝会拍开天顶的窗来倾覆伫咱的教会内底，互咱更加来经历着上帝的供应，是教也咱用的。所以借着今仔日的分享，希望咱会当用奉献，咱来读这三句，用奉献来安怎？咱做伙读，用奉献来帮助人的持续的秘诀，用奉献伫福音的事工顶悬同工，用奉献，互咱的活命更加丰盛。阿们。咱做伙来祈祷。天父上帝，阮感谢阿罗你，主啊，阮感谢你的话语，借着菲律宾教会来互阮成做榜样。主啊，感谢你，你互阮看到保罗的事工顶面，因着有菲律宾教会辅助甲奉献，互伊有更加多果效，互伊会当来学了持续的秘诀。就是迄靠着伊加互伊力量的凡事拢会当做。主啊，求你使用阮今仔日，阮伫复兴馆所有的奉献，会当帮助人得到迄个持续的秘诀，嘛帮助阮家己会当得到迄个持续的秘诀，就是迄
靠着迄加互阮力量的凡事拢会当做。主啊，求你帮助阮，借着今仔日复兴馆的奉献，互每一个兄弟姊妹，互阮伫福音的事工顶悬，拢会当有份。主啊，阮无搁再伫家己的教会内底服侍，阮借着奉献会当扩张阮家己的上帝观，国度观。主，互阮的教会更加大，互阮的教会有搁较大的影响力。主啊，阮感谢俄罗你，你借着菲律宾教会甲阮讲，当阮奉献出去的时阵，主啊，阮要活命更加丰盛，阮的活命更加丰盛。阮相信，阮的家庭嘛要更加丰盛。主，阮相信，阮的公司、阮的产业嘛要更加丰盛。主，阮更加相信，规个南部教区每一间教会、台湾省教会、90几间的教会，拢要因着安尼更加丰盛。主啊，阮将今仔日阮的奉献交托伫你的手中，阮嘛将阮的心交托伫你。求你拍开阮的心，互阮会使用阮的心来回应你，好叫阮来奉献伫当中，成做正人、正教会、正机构的帮助。阮安尼祈祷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好，咱搁一摆，咱拍谱啊，来感谢文德牧师伫咱当中的分享甲勉励。咱感谢上帝恩典，就亲像文德牧师伫讲道当中所分享的，菲律宾教会真正是伫咱当中会当真做咱真水的一个模范。咱嘛看到乌来省教会嘛会当真做伫咱当中真美好的榜样。咱相信咱的教会就亲像咱的教会核心价值所讲的，咱是一个听的教会。咱听的教会，毋是干那讲咱讲咱彼此相听安尼尔，甚至是咱会当用咱的听，用咱的行动，咱会当去帮助其他有需要软弱的教会，互咱规个圣教会伫当中会当显明上帝的听，咱正教会彼此之间会当成做咱彼此的帮助甲祝福。只是咱伫奉献进前，咱先来介绍，咱欢迎咱今仔日第一摆来兄弟姊妹，甲咱做伙来敬拜上帝。咱欢迎徐怡玲姐妹，是金师姐来所介绍所带来的新朋友。咱欢迎今仔日甲咱做伙来敬拜上帝。是，请坐，谢谢。搁有其他新来兄弟姊妹无？无来，甲咱身边兄弟姊妹讲，真欢喜，甲你做伙敬拜上帝。是甲你做伙敬拜上帝，是因为上帝听甲恩典，互咱教会会当用奉献来帮助其他所有的教会。伫今仔日是南部教区复兴馆的主日，咱伫周报当中应该拢有业这张，就是这张就是教区长嘛是咱廖牧师伫当中所写的一封批，咱希望会当将这封批带转去。因为，互咱知影讲，咱今仔日的奉献是用伫什么款的所在，互咱知影，咱今仔日的奉献是会当怎样来帮助其他所有需要的教会。复兴馆有一个真重要的重点，就是帮助有需要的教会，毋是讲因教会已经做大间，搁继续为因奉献。其实无一定是安尼，应该是讲，当规个教区当中，咱会当将这个复兴馆去看，什么所在有需要，什么所在特别是有一寡极难的所在，咱特别爱使用这个金钱来帮助因，来希望上帝当借着咱今仔日的奉献，借着正教会奉献来成做所有其他教会祝福。所以咱希望伫咱的活命当中，照着咱上帝对咱今仔日对咱的感动。咱就会当有备心，伫主的面前来奉献，所以咱会当摕到今仔日咱的奉献录啊。若是咱有需要笔的，嘛会当举手来请招待同工来去摕笔互因，互咱拢会当有一段时间，咱就有备心，伫主的面前来有备咱的奉献，互咱会当借着咱今仔日的奉献，会当成做正教会祝福。只是请咱同齐起立，咱伫主的面前来。献上咱的奉献，用这首诗歌来成做咱的敬拜，
真做咱的奉献。每一摆当咱奉献的时阵，将咱家己的心嘛放伫内面，咱仰望上帝使用咱每一个人，真做正教会的祝福。主耶和华，我要奉献我的一生，做你采用。虽然我困难无够野，我的心志却是坚定。主耶和华，我愿奉献我的生命，做你采用。虽然我心心真软弱，困求求主是阮属乎。亲爱主，赞我勇敢向前，传播福音。亲爱主，帮赞我，我要搁顾你尊名，你温柔的声，秘密里里我拢爱听，阮等候我到呀，亲爱主帮赞我，亲爱主赞我，勇敢向前，传播福音。亲爱主帮赞我，我要搁顾你尊名，你温柔的声，秘密里里我拢爱听，阮等候我到呀，乐不散。咱先来做一个感恩的祈祷，落尾咱就请文德牧师来为咱做祝福的祈祷。咱同心来祈祷。听从阮的上帝，阮感谢你，因为你的看顾，因为你的引带，互阮伫活命当中知影，阮怎样会当处丰富，嘛知影怎样会当处颂香。虽然伫阮活命当中有时软弱，有时欠缺，但是有时阮嘛伫你的内面得到富足，得到上帝你的看顾。所以，阮愿意将阮家己对你所得到的恩典献予你，求你使用这阮所献上的金钱，会当真正真做其他正教会的帮助，真正真做其他有需要的人的帮助，互这金钱会当真做成就你所使用的圣工所路用，会当伫即个圣上继续传扬福音，彰显上帝你的荣光。我感谢你，祈祷奉靠主耶稣基督圣名，阿门。咱请文德牧师来为咱做祝福的祈祷。天父上帝，阮感谢阿乐你，主啊，你招助阮来真做听的教会、祈祷的教会、传扬福音的教会。主啊，我要来到你的面头前，求你压留阮今仔日的奉献。使用阮今仔日的奉献来真做，互正教会得到知足秘诀的使用。主啊，求你来帮助阮所奉献的，会当来真做国度上帝国的需要。伫当中，阮甲福音有份。主啊，也求你帮助阮。当阮奉献出去的时阵，你照着你的应允，互安乐圣教会众兄弟姊妹每一个家庭会当更加丰盛。伫你的祝福当中。愿主耶稣基督的恩惠、上帝疼痛以及圣神的感动，常甲咱每一个兄弟姊妹同在，对即时直到永世代拢无变。阿门。阿门。阿门。
一堂主日崇拜就到这，愿上帝祝福大家平安。